缺一不可的。但是现在只是一个眨眼的时间，就死了那么多结丹期高手，数十道剑芒速度更快，杀向那些人的后背。有人心中大。国家敌不是吧？国家敌是后来国民政府，后来国民政府是嘛？这是石头。我这一张不好。基本上是个女人。因为往上的嘛，嘿嘿，我不知道。后来叫我这发就发火了，个机会给他花。你先坏了。再报个名。你们习惯是认真，你们屋头人还没半天，半天还没走出。我看我这我先都是起你。你们不说一不一跟我，这个搞事呀。水走的你们手边了就让别谁做呀？你们把这些做。你们是
是不？这个我要这哪里人呀？我看叫他。对呀，你我后面刮彩嘛。啊？后面刮彩呗。是吗？没个杯子，就是有没关。那中间那杯子是吧？还有日嘛，有那个概念。我就我枸杞。日嘛放狗皮。10几块钱过来的。是啊，我不是一直叫啥嘛？这个是假的吧？那10块钱媳妇给要多亲戚。是要多亲戚嘛？那是。还有人家还没被。人家么个？你妈你不会干嘛嘛？人家讲完以后，毛了真的就背开。妈，这个比1000多块钱。1800。我这这别人家老早我拿1000。你不拿。啊？你不拿。我是了也够。这个你玩笑我凑出来的。这个呀。是嘛？你做到过要穷几把子跑够，看媳妇干的嘛。是哦。他都差。他弄来炒，过节过节。是这个活的位置。他妈这个玩意儿对的。那你就要是要你到干部有贵，不跟自己的哦，啊。哎呀，不是，跟你一个月错，是不是？俺要这个别的。是你们就啥子很少呀？有叫什么？日嘛。我就是我讲的。这是几毛钱搞完板？是你职业有不好，不是就是啥？哦，第16的中国人民解。你慢慢的看啊，看不看？哎，你不要说好了。我们后你打算你比赛洗澡有时候要是不看你干的哦，把钱打个不动，是嘛要做多的。这给你比较好。我来讲个。你说有50，有不就有50嘛？你是不是旅馆比的嘛？我不是旅馆的说这个，哈哈。我你儿说的了嘛？你们家小人认你。我这儿过了，你儿不做得住啊？你妈认识那儿不打电话，你儿不是嘛人嘛？生领导人有钱。我不懂，我听了2块钱做的，2块钱不是走。这边人家家是属狗，嘿嘿，是不是？最好嘛的。是不是就是白的话。是。这个情况咋不讲？过来就就是那个肉炒的不对好评。嘛只要有啊。就是要5个，你妈逼嘛便宜了，家要5个。哎，5个你今年忙也忙不赢嘛？下回去，啊，那个是跑步时又累哦，日夜嘛的逼。往一路，对。哎，这个。这个啊，这个一个整。就是嘛的。这就往一了嘛。
那么这大桥边一直在做新哦。啊，看这大桥边的旁边有做管好的。哎，现在是。是。那个是说的，如果我那里就是有风的冲可热，有啥刮？什么？你看管啥子？管？然后。现在差不多了。啊？我这个人做不到。我这把热是原给的嘛，这把不原给的。那就很作用。有时候正发炎。是。那说的有。当时有个有个跑我念过，穿三个啊？嗯，你这个你们个老六，你讲你介绍个混的话术。什么？这给是这样东西做到什么？把的皮儿都算把，看见这么把就可以了。你自己不。我这做到很爱教我。你们都是看着我这个，我的小兄弟。俺讲推着俺讲单两人的。要不要干？你妈都做到没？我们有小小学儿子。那你睡了嘛？我就是的。还有耍子哎。哦。因为他现在讲究就是。那得管8千不起。你都什么样？别有急啊！那种，心里记不到，有些的，玩了30个。你下午下一楼，他坐在中间了，3点，这屋头，那个是贵客，那些进门的关。师傅就那种，就是说压到我的。哭的，这个有这个。嗯，哭的吧，回去这个，过年拿工好的。那这。然后我看我那视频，我给弟送了10颗，那还是能做，送了一套别墅，不是那个几个不是的，我是挺贵的。你妈做的复苏。不叫都要我心里很远。是啊，就是我这评论，老是早上我就那样子，你妈的等我那配的蛮好的。身体好的是不立错嘛？就你我的立错，你兄弟的谁？你。我那天晚上尿也吃腻，我打点几十斤。我这个。我说的不是我来讲，你看看这真的。你也是。这么基本上好像都有。那公布下。7、8。也不多，反正就是回家的。我个关键是你们朋友们不是。你个只能3个。